大家好，我是阿庆，今天要来分享一个祖传的秘方，对于常年咳嗽、顽固咳嗽的一个食疗小偏方，请看到最后。如果觉得不错，请帮忙订阅、加赞、加分享哟。首先准备一个白萝卜，白萝卜本身对于滋养肺部就有很大的功效。然后再准备麦芽糖，它对缓解喉咙的不适和支气管有很大的帮助哟。这两样的组合可以说是黄金搭档，就像是马铃薯遇到番茄酱一样绝妙的搭配。然后白萝卜洗净，削皮，切成环状，放在锅内，然后铺上一层麦芽糖，内锅可以加1杯水或不加水也可以，然后放在电锅里面，电锅的外锅加1杯水，让它蒸煮跳起来。我们主要喝它的浓缩的汤汁，如果想要吃白萝卜也可以哦。它就是这样缓解了我10多年的咳嗽，有奇效哟。谢谢大家。